大语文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咱拢知影讲，古早传教士牧师对传承大语有足大的贡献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就是读做木木第八条。木本来意思是讲饲精神的人，或者是顾牛的人，像咱讲牧羊、牧童。九条管理牧场的官员，咱讲牧师。近代咱讲的牧师，讲的是基督新教的传教士，意思就是讲伊是牧者，嘛是老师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牧师，头前讲到这个意思就是基督新教的传教士。第二个词读做牧场，意思就是饲精神的所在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这个教会有够阔，内底有牧场，家己饲精神啊。另外，有真侪位牧师伫咧遮服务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做木第八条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